我们来讲 semi supervised learning。然后有一件事情是这样子的，本来预计今天要公告作业事，但我想说我们改到下周再公告哈。对对对，这样你就先专心把作业三做完，然后下周再开始做作业事。那如果没有意外的话，下周也会同时公告 final project。好，那我们现在讲一下 semi supervised learning， 就我们作业三要请大家稍微做一下的东西。因为如果只做这个筛发条件面试太简单，网络上抠个 script， 按个 enter 应该就会得到结果，所以我们增加一些挑战性。好，那什么是 semi supervised learning 呢？啊， supervised learning 大家都知道，在 supervised learning 里面，你就是有一大堆的 training data， 这些 training data 的组成呢是一个function 的 input 跟 function 的 output 的 pair ，假设你有大 R 笔 training data， 那每笔 training data 里面呢都有一个 XR 代表 function 的 input， 都有一个 YR hat 代表 function 的 output。 这个 XR 呢代表是一张，举例来说，在通过赛里面 XR 呢是一张 image， YR hat 呢是 class 的 label。 那所谓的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是什么呢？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是说在 label data 上面我们有另外一组 unlabel 的 data， 那这组 unlabel data 呢我们这边写成XU， 那在这些 unlabel data 它就只有 function 的 input， 它没有 output， 而在这边呢有大 U 比 unlabel 的 data。 那通常呢我们在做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的时候，我们期待常见的 scenario 呢是 unlabel 的数量远大于 label data 的数量，也就是这边的大 U 是远大于大 R。那其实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呢可以分成两种，一种叫做 transductive learning， 一种叫做 inductive learning。 那其实 transductive learning 跟 inductive learning 我认为最简单的分法就是，在做 transductive learning 的时候，你的 unlabeled data 就是你的 testing set， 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有人会说这不是用了 testing set， 这不是 cheating 吗？其实不是这样，你用了 testing set 的 label 才是 cheating， 你用了 testing set 的feature 不是 cheating， 让大家听得懂我的意思吗？所以因为那笔 testing set 的 feature 本来就在那边了，所以你是可以用它的，所以如果你用了 testing set 的 feature 的话，这个叫做 transductive learning，我已经跟助教确认过了，就是说其实只要在 cargo 上面载下来的 data 你都可以用的，所以你其实是可以用 testing set 的 image 的，你只不能够去找它的 label 出来而已。让大家了解我的意思吗？好，那 inductive learning 呢？ inductive learning 是说我们不把 testing set 考虑进来，我们就只用我们在 training 的时候，我们还不知道 testing set 会长什么样，所以我们没有办法事先根据 testing set 去做任何事，那我们必须要先认好一个 model， 等 testing set 进来的时候再去 classify 它。那至于要用 transductive learning 还是 inductive learning depend 呢？现在 testing set 是不是已经有给你了？在有些比赛里面 testing set 已经有给你了，你就可能可以用它了，不过还是跟主办单位确定一下比较好。那如果是，但在很多时候你是手上没有那个 testing set 的，你要先认好 model 以后，尤其是在真正你要用 machine learning application 的时候，你并没有 testing set 在你的手上啊，你要先认好 model 以后再等 testing set 进来，这个时候你就只能做 inductive learning。有人会说 transductive learning 不算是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不过我觉得这个也算是一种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只是跟 inductive learning 不一样就是。好，为什么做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呢？因为有人常会说我们没有 data， 其实我们不会没有 data， 我们只是缺，我们从来都不缺 data， 我们只是缺有 label 的 data。 比如说你要收集 image 其实很容易的，我就放一个机器人，每天就在路上走来走去，一直拍照，它就收集到一大堆的 image。只是这些 image 是没有 label 的，只有非常少量的 image 你才能有可能雇人去 label， 所以 label data 很少，但 unlabel data 会很多。所以 semi supervised learning， 如果你可以利用这些 unlabel data 来做某些事的话，会是很有价值的。那事实上，对人类来说，我们人类可能也是一直在做 semi supervised learning。我们会从，比如说小孩子会从
父母那边得到一点点的 supervised， 比如小孩在路上看到狗，他问他爸那是什么，然后他爸说是狗，然后他就认得说这个东西是狗，然后之后他会再看到其他的东西，有狗啊，有猫啊，但没有人会告诉他说每一个动物是什么。他在他的往后人生里面，他看过了很多奇奇怪怪的动物，那没有人会去 label 那些动物，他必须要自己把它学出来哦。所以对人类来说，我们也是在做 semi supervised learning。好，那为什么 semi supervised learning 有可能会带来帮助呢？假设我们现在要做一个分类的 test， 我们要分猫，建一个猫跟狗的 classifier， 那我们同时呢有一大堆有关猫跟狗的图片，而这些图片呢是没有 label， 并不知道哪些是猫哪些是狗。那今天假设我们只考虑这个猫跟狗有 label 的 data 的话，那假设你今天呢要画一个 boundary， 把猫跟狗的 training data 分开的话，你可能呢就会想说我就画在这边。但是假如那些 unlabeled data 的分布长得是像灰色点这个样子的话，这可能就会影响你的决定。所以 unlabeled data 虽然它只告诉我们 function 的 input， 但 unlabeled data 它的分布可以告诉我们某一些事。比如说在这个 example 里面，你可能很直觉的就会觉得说 boundary 应该切成这样，但是 unlabeled data， 但是 semi-supervised learning使用 unlabeled 的方式往往伴随着一些假设，所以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有没有用其实就取决于你这个假设合不符，符不符合实际，你这个假设呢精不精确。因为你可能觉得说这个应该是猫吧，谁知道呢，搞不好这个是狗，他们看起来很像是因为他们背景都是绿的这样子。所以semi-supervised learning 有没有用，它不见得永远都是有用，就 depend on 你现在的假设呢是不是合理。好，我们这边要讲四件事。第一个我们会讲说在 generative model 的时候怎么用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然后我们会讲两个比还蛮通用的假设，一个是 low density 的 separation 的 assumption， 一个 smoothness 的 assumption。 然后最后呢我们会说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还有一招就是找一个比较好的 representation， 那这个我们会等到讲 supervised learning 的时候再讲。好，我们来讲一下在 generative model 里面你怎么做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我们都已经看过 supervised learning 的 generative model， 在 supervised learning 里面呢你有一堆 training 的 example， 你知道呢他们分别属于 class 1还是属于 class 2， 那你会去估测 class 1和 class 2的 prior probability， 你会估测 p of c1 p of c2， 然后你会估测 p of x given c1 和 p of x given c2。 也就是说假设你假设每一个 class 它的分布呢都是一个 Gaussian distribution 的话，那你会估测说这个 class 1是从这个 mean 是 mu1， covariance 是 sigma 的 Gaussian 估测出来的。那 class 2呢是从 mean 是 mu2， covariance这个covariance matrix 也是 sigma 的 Gaussian 估测出来的。那我们之前讲过说通常如果你 share Gaussian， 你的 performance 可能会是比较好的。那现在有了这些 prior probability， 有了这些 mean， 有了这些 covariance matrix， 你就可以估测 given 一个新的 data 它是属于 c1 的 posterior probability， 然后你就可以看一笔 data， 你就可以做 classification， 那你会决定一个 boundary 的位置呢在哪里。但是如果今天给了我们一些 unlabeled data， 它就会影响你的决定。举例来说，如果我们看这笔 data， 我们如果假设这些绿色的其实是 unlabeled data 的话，那如果你的 mean 跟 variance 是 mu1 mu2 跟 sigma， 显然就是不合理的。今天这个 sigma 呢显然可能应该要比较接近圆圈，或许你在 sample 的时候有点问题，所以你 sample 到比较奇怪的这个 distribution， 所以或许它应该比较接近圆形。而这个 class 2的 mu 呢或许不应该在这边，它或许应该在其他的地方，或许应该在比较下面一点等等。而如果你看这个prior 的话，你的 prior 可能会受到影响。比如说我们本来觉得说 positive 这两个 class 的 label data 是一样多的，但看了这些 unlabeled data 以后，你或许会觉得 class 2的这个 data 其实是比较多的，所以它的 prior probability 应该是比较大的。总之看了这些 unlabeled data 以后会影响你对 prior probability
对 mean 还有对 covariance 的估测，影响了这些估测，就影响你 posterior probability 的试值，然后就影响了你的 decision boundary。好，那这个是在直觉上是这么做的，但是实际上在 formulation 上怎么做呢？我们先讲操作的方式，然后再稍微讲它的原理。那这边会讲就稍微比较快带过去，因为也许我猜在这个座位，这或许你大概用不上，因为你也不是用 generative model 做的。Okay. 好，那 step one 怎么样呢？我们先计算每一笔 unlabeled data 的 posterior probability。OK， 就对每一笔 unlabeled data XU， 我们都去计算，我们要先初始化一组参数，先初始化两个，假设我们做 binary classification 的话啊，先初始化 class 1和 class 2的 pi 的几率，先初始化 mu 1，先初始化 mu 2跟 sigma。那你说初始化这个值怎么来？你可以 random 来，你可以用已经有 label 的 data 先估测一个值，总之你就得到一组初始化的参数。我们把这些 prior probability 啊 ，class dependent 的这个 mu 1啊 ，sigma 就统称为参数 set 啊。哎，好，那根据我们现在有的 set 啊，你可以估算每一笔 unlabeled data 属于 class 1的几率，当然这个几率算出来怎样是跟你的 model 的值有关的。算出这个几率以后呢，你就可以去 update 你的 model。 这个 update 的式子呢非常的直觉，怎么个直觉法呢？现在 C1 的 prior probability 怎么算呢？原来如果没有 unlabeled data 的时候，你的计算方法可能是这个 n 呢是所有的 example， n1 呢是被标注为 C1 的 example。 如果你要算 C1 的 prior probability，这件事情太直觉了，如果不考虑 unlabeled data 的话，感觉就是 n1 除以 n。 但我们现在需要考虑 unlabeled data， OK， 对不对？我们需要考虑 unlabeled data。 那根据 unlabeled data 告诉我们的资讯， C1 出现的次数是多少呢？ C1 出现的次数就是所有 unlabeled data 它是 C1 的 posterior probability 的和，OK， 所以 unlabeled data 并不是 hard design 它一定要属于 C1 或 C2， 而是根据它的 posterior probability 决定它有百分之多少是属于 C1， 有百分之多少呢是属于 C2。 OK， 好，那你就得到 C1 的 prior probability 根据 unsupervised data 可以影响你对 C1 的估测。那 mu1 怎么算呢？原来如果不考虑 unlabeled data 的时候，所谓的 mu1 就是把所有属于 C1 的 labeled data都平均起来就结束了，这个很直觉。如果今天要加上这个 unlabeled data 怎么做呢？你就其实就只是把 unlabeled data 的那每一笔 data XU 根据它的 posterior probability 做 weighted sum。 如果这个 XU 它比较偏向于 class 1 C1 的话，它对 class C1 的影响大一点，反之呢就小一点。你就把所有 unlabeled data 根据它是这个 C1 的这个 posterior probability 做 weighted sum，然后呢再除掉这个所有 weight 的和，做一个 normalization 就结束了。这件事情你几乎不用解释，因为这个太直觉了，直觉就是这么做的啊。但这个 C2 的 prior probability 啊， mu1 mu2 啊 sigma 也都用同样的方式算出来。然后接下来呢，你有了新的 model， 你就会 back to step 1。 有了新的 model 以后，你的这个几率就不一样了。你这个几率不一样，在 step 2你的 model 算出来又不一样，然后接下来你又可以去 update 你的几率，所以就反复的继续下去。那在理论上这个方法会收敛，可以保证它会收敛，但是它的初始值，就你这个初始值，它就跟 gradient descent 一样，初始值会影响你最后收敛的结果。事实上呢，这个 step 1，就如果你听过 EN algorithm 的话，这个 step 1呢就是这个 E step， 这个 step 2呢就是n step。 那我们先来解释，我们来解释一下为什么这个 algorithm 是这样做的。虽然这件事情实在是很直觉，但是它背后的理论，它为什么要这么做呢？但是这个想法是这样子的。我们原来假设我们只有 label data 的时候，我们要做的事情是要去 maximize 一个 likelihood， 对不对？或者是 maximize log likelihood， 这个意思呢是一样的。 OK，
那每一笔 training data 它的 likelihood 我们是可以算出来的，就如果你给一个 set 每一笔 training data 每一笔 label data 的 likelihood 我们是可以算出来的，每一笔 data 的 likelihood 就是 p of y r hat 那个 label 那个 class 出现的 prior 根据那个 class generate 那一笔 data 的几率，所以给一个 set 那你可以把这个 likelihood 算出来，把所有的 label data 的这个 log likelihood 加起来就是你的这个 total log likelihood， 然后你要去找一个 set 去 maximize 它，然后那个 solution 是很直觉的，它有个 close form solution 带个式子你就可以把它解出来。现在如果今天有 unlabeled data 说式子有什么不一样呢？我有个地方写错了，就是这边应该要有 yr head， 就这一项是要考虑 label data， 所以这一项跟前面这个部分是一样。但是那 unlabel data 怎么办呢？ unlabel data 我们并不知道它是来自于哪一个 class 啊，我们怎么估测它的几率呢？那我们说一笔 unlabel data SU 呢，它出现的几率，因为我不知道它是从 C1 还是从 C2 来吧，所以它就是 C1 C2 都有可能。OK， 所以一笔 unlabeled data 它出现的几率就是它在 C1 的 prior probability 跟 C1 这个 class 产生这一笔 unlabeled data 的几率加上 C2 的 prior probability 乘上 C2 这笔 data 产生 C2 这个 class 产生这笔 unlabeled data 的几率，把它们通通合起来就是这一笔 unlabeled data 出现的几率。因为 XU 它可以从 C1 来可以从 C2 来，我不知道它从哪里来，所以你就说哦，它两个都有可能。那接下来你要做的事情就是要去 maximize 这个式子，那不幸的是这个式子它不是 convex 的， OK， 所以你解它的时候呢，你变成要用 Ian Elbrison 解，其实你就是要用要 iterative 的去 solve 它。所以我们刚才做的那个步骤，我在前一页投影片里面的那个 Elbrison 他做的事情就是在每一次循环的时候，你做完 step 1做完 step 2，你就可以让这一个 log likelihood 呢增加一点，然后跑到最后呢它会收敛在一个 local minima 的地方。好，那这个是 generative 的 model， 那我们等一下会讲那我们接下来呢要讲一个比较 general 的方式，这个方式这边基于的假设呢是 low density 的 separation，也就是说呢这个世界呢是非黑即白的。什么是非黑即白呢？非黑即白意思就是说，假设我们现在呢有一大堆的 data， 有 label data 有 unlabel data， 在 label data 和 unlabel 在这个两个 class 之间呢，他们会有一个非常明显的鸿沟，就是说你现在如果给你这些 label data， 给你这些 label data，你可以说哦，我 boundary 呢要切在这边也可以，我的 boundary 呢要切在这边也可以，你都可以把这两个 class 分开，他们的这个在 training data 上的正确率都是 100%。 但是如果你考虑 unlabeled data 的话呢，或许这个 boundary 是比较好的，这个 boundary 是比较不好的。为什么呢？因为今天基于的假设就是这个世界是一个非黑即白的世界，在这两个 class 之间呢会有一个很明显的楚河汉界，会有一个鸿沟，会有一个地方呢，它之所以说叫 low density separation， 意思就是说在这两个 class 的交界处它的 density 是低的，在这两个 class 的交界处是 data 量是很少，是不会出现 data， 所以这个 boundary 可能就是比较合理的。那 low density separation 最具代表性的简单的方法就是 self training， 那 self training 太直觉了，我觉得这个没什么好讲的，我相信大家都是秒 implement 这样。那 self 我们就很快的讲过去， self training 就是说我们有一些 label data， 有一些 unlabel data， 来接下来呢先从 label data 呢去 train 一个 model，这个 model 呢叫做 f sum。 那这边其实你的这个 training 的方法啊，因为 self training 其实是一个很 general 的方法，你用什么方法得到你的 f star， 你是用 neural network， 是用 deep 的方法，是用 shallow 的方法，还是用其他 machine learning 的方法都可以，反正你就是 train 出一个 model f star。 那根据这个 f star 呢，你去 label 你的 unlabeled data， 你就把 su 丢进 f star， 看它吐出来的 yu 是什么，
那就是你的 label data。OK， 那这个东西呢，叫做 pseudo 的 label。那接下来呢，你要从你的这个 unlabeled data set 里面拿出一些 data， 把它加到 label data set 里面。至于哪些 data 要被加进去，这是 open question， 你要自己 design 一些 heuristic 的 rule， 自己想个办法呢，来解决。那你甚至可以给每一笔 unlabeled data 呢 provide weight。那有一些比较 confident， 有一些 pseudo label 比较 confident， 有一些 pseudo label 比较不 confident。那有了更多的 label data 以后，现在 label data 从 unlabeled data 那边得到额外的 data， 就可以回头呢再去 train 你的 model F star， 这件事情呢非常的直觉。那 self learning 这么简单，那我来问你，可能觉得自己非常的懂，那我来问大家一个问题，以下这个 process 如果我们用在 regression 上面会怎样呢？当然你永远可以把 regression 用在这边，没有什么问题，程式也不会 segmentation for。 那问题就是这一招在 regression 上面你觉得有可能会有用吗？我们给大家五秒钟想一下，你觉得这招在 regression 上有可能会有用的同学举手一下，你觉得这一招在 regression 上一定没有用的同学举手一下，都没有人举手这样啊。就你仔细想看，你觉得这一招在 regression 上面会有用吗？如果你我们今天 regression 大家知道啊，就是 output 一个数字 ，OK， 就是 output 一个 real number，OK，、okay? 那你有一个 SU， 然后你 output 一个 real number， 你把这笔 data 加到你的 training data 里面再 train，你会影响 F star 吗？其实不会影响 F star， 对不对？所以加新的 data， 所以在做 free regression 其实不能够用这一招的。好，这样大家有问题吧？好，那其实是这样子的。你有没有你可能会觉得刚才这个self training 它很像是我们刚才在 generative model 里面用的那个方法。他们唯一的差别是在做 self training 的时候你用的是 hard label， 在做 generative model 的时候你用的是 soft label。 在做 self training 的时候，我们会强制 assign 一笔 training data 它一定是属于某一个 class， 但是在 generative model 的时候，我们是说它有根据它的 posterior probability， 它有一部分属于 class 1，有一部分属于 class 2。 所以一个是 self training 是 hard label， generative model 的时候我们用的是 soft 的 label。那到底哪一个比较好呢？如果我们今天考虑的是 neural network 的话，你可以比较看看到底哪一个方法比较好。假设我们用的是 neural network， OK， 那你从你的 label data 呢得到一组 neural 的参数 theta star， 那现在有一笔 unlabeled data SU， 然后呢你说根据这个我们现在手上的参数 theta star，我把它分成两类，还有 0.7 的几率属于 class A， 有 0.3 的几率属于 class B， 属于 class 2。 如果是 hard label 的话，你就把它直接 label 成 class 1， 然后你就说因为它变成 class 1了嘛，所以 SU 的新的 target， 就你拿 SU 在 train neural network 的时候，它的 target 就是第一维是1，第二维是0， OK。 或者是你就把这个东西跟你 neural network 的 output 拿去算 cross entropy。 如果是做soft 的话，那也就是说 70% 属于 class 1， 哇，这边写错了， 30% 属于 class 2。 然后你就说新的 target 就是 0.7 跟 0.3。 你觉得上面跟下，如果我们今天用的是 neural network 的话，上面跟下面哪一个方法有可能是有用的呢？你觉得下面这个方法有可能有用的同学举手一下，手放下。如果你觉得下面这个方法完全不可能会有用的同学举手一下。好，手放下啊。比较多人觉得它完全不会有用。为什么它完全不会有用呢？你仔细想看，你现在 model 的 output 在这边 unlabeled data 上用这个组参数 output 0.7 0.3， 你说你把它的 target 又设成 0.7 0.3， 它不就是同一组参数就会做到一样的事情吗？所以如果你是做 neural network 的时候，你用一个 soft 的 label， 结果是没有用的。所以这边你一定要用 hard 的 label，
但我们用 hard 的 label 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用 hard 的 label 的时候，我们用的就是 low density separation 的概念。也就是说，今天我们看 XU， 它属于 class 1的几率只是比较高而已，我们没有很确定它一定是属于 class 1。但是这是一个非黑即白的世界，所以如果你看起来有点像 class 1，那你就一定是 class 1。所以本来你是本来根据我们的 model 是说几率是 0.7 是 class 1， 0.3 是 class 2。那用 hard 的 label， 用 low density separation assumption 就改成说它是 class 1的几率是1，就把它往 class 1的那边推过去，讲它就完全不可能是属于 class 2。那下面这个方法，不会 work， 不会 work。我之前还有看过有 paper propose， 就是propose 在做 neural network 的时候用一个什么 soft 的方法，那果然 performance 不 work， 我不用说习惯我就知道结果会这样子。好，那刚才这一招呢，有一个进阶版叫做这个entropy based regularization。你可能会觉得说，直接一看它有点像一就直接变一，直接看有点像 class 二就变二，有点太武断。那你可以用 entropy based 的这个方法。entropy based 这个方法是说，如果你用 neural network 的时候呢，你的 output 是一个 distribution 嘛，那我们不要限制说这个 output 一定要是 class 1， 一定要是 class 2， 但是我们做的假设是这样，这个 output 的 distribution 它一定要很集中，因为这是一个非黑即白的世界，所以 output 的 distribution 一定要很集中。也就是说，如果你 output 假设我们现在做五个 class 的分类，那如果你的 output 都是在 class 1的几率很大，在其他 class 的几率都很小，这个是好的，因为是 unlabeled data， 所以我不知道它的 label 是什么嘛。但是如果你的 model 可以让这一笔 data 在 class 1的 output 几率很大，在其他几率很小，那是好的。如果它在 class 5的几率很大，其他几率也都很小，这个也是好的，因为它我也不知道它是 class 1还是 class 5， 所以这样是好，这样是好。什么状况不好呢？如果今天分布是很平均的话，这样是不好，因为这是个非黑即白的世界，这样子不符合 low density separation 的假设。好，那但是现在的问题就是，我们要怎么用数字的方法，数值的方法来 evaluate 这个 distribution 到底是好的还是不好，这个 distribution 是集中的还是不集中的呢？这边要用的东西呢叫做 entropy， 来可以算一个 distribution 的 entropy。 这个 distribution 的 entropy 呢告诉你说这个 distribution 它到底是集中还是不集中，我们用一个值呢来表示这个 distribution 是集中的还是分散。这个怎么算呢？其实这个就算你没有修过 information theory 之类的，这个我相信你也是听得懂的，你就记一下它的式子是这样，它的式子是这样，某一个 distribution 它的 entropy 呢就是负的，它对每一个 class 的几率，有五个 class 的 summation 1到5，它对每一个 class 的几率乘上 log 那个 class 的几率。所以如果我们今天把这个第一个 distribution 的几率带到这里面去，它只有一个是一，其他都是零，那你得到的 entropy 是多少呢？你得到的 entropy 呢算出来呢会是零，因为一 log 一是零嘛，零 log 零也是零，所以这个就是零，这没有什么特别好讲啊，这个也是零。也是零，这个那下面这个呢？下面这个这边每一个几率，也就是这边每一个 y 上标 u 下标 n 呢，都是五分之一哦，所以你就把这些值带进去，就把这些五分之一的值都带进去啊，你算出来呢就是一减 log 五分之一，也就是 log 五哦，所以它的 entropy 比较大，它是散布比较开的，所以它 entropy 比较大，它是散布比较窄的，所以它的 entropy 比较小。那所以我们需要做的事情是，我们希望这个 model 的 output， 但在 label data 上它的分量正确，但在 unlabel data 上它的 output 的 entropy 要越小越好。所以根据这个假设，你就可以去重新设计你的这个 loss function。我们原来的 loss function 是说，我希望呢找一组参数，让我现在 label data 上的 model output 跟正确的 model 的 output 它的距离越近越好。你可能用 cross entropy来 evaluate 它们之间的距离啊，这个是 label data 的部分。在 unlabel data 的部分呢，你会加上每一笔 unlabel data
它的 output distribution 的 entropy， 那你会希望这些 unlabeled data 它的 entropy 呢越小越好。那在这两项中间呢，你其实可以存一个 weight 来考虑说，你要偏向 unlabeled data 多一点还是少一点。那在 training 的时候怎么办呢？在 training 的时候就是一句话就 train 下去，这样懂吗？就是这个可以算微分，可以算微分，那可以算微分就没有什么问题，就用 gradient descent 来 minimize 这个式子而已。那这件事情它的角色就很像是我们之前讲的 regularization， 所以它称之为 entropy based 的 regularization。之前我们说 regularization 是我们说我们在原来的 loss function 后面加一个这个 parameter 的 one norm 或者是 two norm， 让它比较不会 overfitting。那现在加上一个根据 unlabeled data 得到的 entropy 来让它比较不会 overfitting。那还有别的 semi-supervised learning 方式，我有一个很著名的叫做这个 semi-supervised SVN， 不过我们还没有讲 SVN， 所以这边呢就是当做一个 outlook。这个 semi-supervised SVN 它的精神是这样，我们知道 SVN 做的事情就是给你两个 class 的 data， 然后找一个 boundary， 而这个 boundary 呢，一方面它要有最大的 margin， 所以最大 margin 就是让这两个 class 分得越开越好，那同时呢它也要有最小的这个分类的错误。好，那现在假设有一些 unlabeled data， 这个 semi-supervised SVN 会怎么处理这个问题呢？它会穷举所有可能的 label， 就这边有四笔 unlabeled data， 每一笔呢它都可以是属于 class 1， 也可以属于 class 2， 所以就穷举它所有可能的 label， 它可以是长这样的，就是说这三笔是属于蓝色 class， 这一笔是属于橙色 class， 它可以长这样。哦，它可以长这样，就这个两个是蓝色 class， 这两个是橙色 class， 它可以长这样，就是这个是橙的，这个是蓝的，这个是蓝的，这个是橙的，啊，有各种可能，有很多的可能，有四，有很多可能。好，然后呢，对每一个可能的结果，你都去算一个，你都去做一个 SVN， 你都去做一个 SVN。如果是在这个可能这个情况下，哦，你 SVN boundary 切在这边，然后这个可能你 SVN boundary 切在这边，这个可能你 SVN boundary 不得不切在这边，因为找不到一个方法呢，可以把两个 class 分开，然后你再去看说哪一个 unlabeled data 的可能性，在这所穷举所有的可能的 label 里面，哪一个可能性可以让你的 margin 最大，同时又 minimize error。 而今天在这个 example 里面呢，可能是这个方法可以让你的 margin 最大，就它的 margin 是小的，然后它的 margin 不止小，而且还有分类错误，然后它 margin 大，然后又都分类对，所以你可能最后就选择这一个 boundary。 那这个 SVN 呢，它的这个我把它 reference 放在下面，那可能会有个问题说穷举所有的 unlabeled data 的 label， 这听起来不 make sense 啊，我有一万笔 unlabeled data， 二的一万次方可能没办法做吧。所以这个 paper 里面呢，它就提出一个 approximate 的方法， approximate 基本精神是一开始先引，这我们先我们就很快带过，就是它的基本精神就一开始得到一些 label，然后每次你改一笔 unlabeled data label， 看看可不可以让你的这个 objective function 变大，变大的话就改这样子。OK， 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方法呢，是叫做 smoothness 的 assumption。那它的精神就是近朱者赤，近墨者黑，或者是像这个《劝学篇》说的那个蓬生麻中不服而止，白沙在涅与之俱黑这样。好，那它的假设是这样子，如果 X 是像的，那他们的 label Y 呢也叫像。这个假设听起来没有什么，而且光讲这个假设其实是不精确的，因为你在一个正常的 model， 你给它像的 input， 如果它不是很 deep 的话，本来 output 就会很像啊，所以这个这样讲其实是不够精确的。真正精确的假设应该是下面这个讲法。X 的分布是不平均的，它在某些地方呢是很集中，某些地方呢又很分散。那如果今天 X1 和 X2 他们在一个 high density 的 region 很 close 的话，那 Y1 X1 的 label Y1 hat 跟 X2 的 label Y2 hat 他们才会很像。这句话有点让人不知道在说什么，就是什么叫做在 high density 的 region 很像呢？这句话意思就是说，他们可以用
high density 的 path 做 connection。 这样讲你还是不知道我在说什么，所以我们直接举一个例子，就假设这个是我们 data 的分布， OK， 假设这个是 data 的分布，它分布呢就像是一个写轮眼的样子。那假设我们现在呢有三笔 data， 有三笔 data， X1、X2 跟 X3， OK， 那如果我们只是考虑这个比较粗的假设，说像的 X 它的 output 像，那它的 label 像，所以感觉好像应该是 X2 跟 X3 的 label 应该比较像，但 X1 跟 X2 的 label 比较不像。但是其实 smoothness assumption 的假设不是这样，它更精确的假设是说你的像要透过一个 high density 的 region 像， OK， 懂吗？就是说 X1 跟 X2 它们中间有一个 high density 的 region， 它们中间呢有很多很多很多的 data， OK， 所以它们两个相连的地方是通过一个 high density 的 path 相连的，你从 X1 走到 X2 中间都是点，都是人烟这样子，然后 X2 跟 X3 中间没有点，等你走过去，这样懂我的意思吗？就是假设这个是蓝色的点是聚落的分布的话，这中间呢是平原，所以人很多，所以从 X1 其实走到 X2 是比较容易。X2 跟 X3 中间是一个山，所以这边没有住人，所以你走过去。所以根据这个真正的 smoothness assumption 的假设，它要告诉我们的意思是说 ，X1 跟 X2 是会有比较可能有一样的 label，X2 跟 X3 比较可能有不一样的 label， 因为他们中间呢没有 high density 的 path。OK， 好，那为什么会有 smoothness assumption 这样的假设？因为在真实的情况下，这个假设很有可能是成立的。比如说我们考虑这个例子，我们考虑手写数字辨识的例子，我们现在看到这边有两个2，这边有一个3，那对人来说，你当然知道说这两个都是2啊，这两个都是2，但如果你是单纯算他们的 pixel 上的相似度的话，搞不好这两个其实比较不像，这两个搞不好还比较像。看它这边有一个圈圈，它没有圈圈，然后这边有一个勾勾，这样勾勾，它有一个这样的勾勾，我看他们两个搞不好还比较像，对不对？你这边再稍微弯曲一点就变成3了，所以他们搞不好还比较像。但是如果你把你的 data 通通倒出来的话，你会发现这个2和这个2中间他们有很多连续的形态，就这个2稍微变一下变它，再变一下变它，变一下变它，这样它从它中间有很多连续的变化形，所以可以从这种生物演化成这种生物，但没有办法演化成这种生物，就中间没有过渡的形态，这样子。所以说他们中间有很多不直接相连的相似，但中间有很多这个 step stone 可以让它这样跳过去。所以如果根据 smoothness assumption 的话，你就可以得到说这个东西和这个东西是比较像的，这个东西和这个东西它们中间没有过度的形态，所以它们其实是比较不像，它们其实不应该是属于同一个 class， 而它们其实是属于同一个 class。 那如果你看人脸辨识的话呢，其实也是一样，一个人如果他是从他的左脸照一张相跟右脸照一张相，那更差很多。你拿这张相片跟另外一个人的这个这边是什么正侧，这也是正侧面，你拿另外一张一样是眼睛朝左的相片来比较的话，我看还比这个像，还比较像这个眼睛朝左的相片跟这个眼睛朝右的相片相比的话。但是假设你收集到够多的 unlabeled data 的话，你会找到说这一张脸的这和这一张脸中间呢有很多过度的形态，有很多过度的形态，所以这张脸跟这张脸可能是同一个人的脸。或者是呢，在这招在文件分类上面呢可能是会非常有用的。为什么呢？假设你现在呢要分天文学跟旅游的文章，那天文学的文章有一个它固定的 word distribution， 比如说呢它会出现asteroid 会出现 bright， 那如果旅游文章它可能会出现Yellowstone 啊等等。 OK， 那如果今天你的 unlabeled data， 如果你今天你的 unlabeled data 跟你的 labeled data 是有 overlap 的，那你就很容易可以处理这个问题。但是在真实的情况下，你的 unlabeled data 跟 labeled data 他们中间他们可能没有任何 overlap 的 word。 为什么呢？因为世界上的那个 word 很多，一篇文章里面你往往
你的词汇不会太多，但世界上可能 word 多，所以每一篇文章它里面的词汇其实非常 sparse， 它只提到非常少量的 word， 所以你拿到两篇文章，拿两篇文章出来，它们中间有重复的 word 的比例其实没有那么多的，所以你很有可能你的 data 跟你的这个你的 unlabeled data 跟你的 labeled data 中间是没有任何 overlap 的。但是如果你 connect 到够多的 unlabeled data 的话，如果你 connect 到够多的 unlabeled data 的话，你就可以说 D1 这个是 D1 跟 D5 项， D5 又跟 D6 项，这个项呢就可以一路 propagate 过去，你就会知道说 D1 跟 D3 一类，那 D2 跟 D9 项， D9 跟 D8 项，那你就会得到 D2 呢跟 D4 项，这个项呢也可以 propagate 过去。那如何实践这个 smoothness assumption 呢？最简单的方法是这个我的电脑卡住了，没有卡住，又回来了。好，是 cluster and label， 这个方法太简单了，没什么可以讲的，讲就我们现在 data distribution 长这个样子，红色橙色是 class 1， 绿色是 class 2， 蓝色是 unlabeled data。 然后接下来呢你就做一下 clustering，你把这些所有的 data 拿来做 clustering， 你可能就分成三个 class， 那 三个 cluster， 然后呢你就看说 cluster 1里面呢城市 class 1的 data 最 label data 最多，所以 cluster 1里面的所有的 data 就都算 class 1， 那 cluster 2跟 cluster 3都算 class 2， 就结束了，就把这些 data 拿去认就结束了。那这个方法不一定有用，尤其是在你的作业3里面，你可以 implement 这个方法，因为我们只说要助教只说要实践两种方法，没有说做完以后一定要进步嘛，所以是这样的啊。因为如果你今天在，就是说助教不是提供两个方法，一个是 self learning， self learning 我们自己试过了是一定会进步的。如果你今天要说 classic label， 你这 classic 要很强，因为就这一招 work 的假设就是你可以把同个 class 的东西 cluster 在一起，可是在 image 里面你要把同个 class 的东西 cluster 在一起其实没那么容易的。我们之前有讲过说，我们刚才在前一份同片讲为什么要 deep learning 的时候，我们有讲过说不同 class 可能会长得很像，同个 class 可能会长得很不像，你单纯只用 pixel 来做 cluster， 你结果八成是会坏掉，那你没有办法把同个 class 的 data cluster 在一起，那 unlabeled data 没什么帮你做出来就是会坏掉。所以如果你要让 cluster label 这个方法有用，你的 cluster 要很强，那你要有很好的方法来描述你的一张 image。 那在我们自己试的时候，我们会用这个Deep autoencoder， 我们还没有讲 Deep autoencoder 啦，所以你如果觉得没有办法实做那个也是正常的。那我们是用 Deep autoencoder 抽 feature， 然后再做 clustering， 这样才会 work。如果你不这样做的话，我觉得应该是不会 work 的。但是你还是可以直接用 pixel 做 cluster 就是。好，那刚才讲的是比较直觉的做法，另外一个方法呢是引入 graph structure， 引入 graph structure， 我们用 graph structure 呢来表达这个 connected by high density path 这件事情。就是说我们现在呢把所有的 data point 都建成一个 graph， 每一笔 data point x 呢就是这个图上的一个点，那你要想办法算它们之间的这个 similarity， 你要想办法把它们之间的 age 呢建出来。有了这个 graph 以后呢，你就可以说所谓的 high density path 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今天有两个点呢，他们在这个 graph 上面是相连的，是走得到的，他们就是同个 class。 如果没有相连，就算是实际上距离呢也不算太远，那你也走不到。那怎么建一个 graph 呢？有些时候呢这个 graph 的 representation 是很自然就可以得到的。举例来说，假设你现在要做的是这个网页的分类，而你有记录网页和网页之间的 hyperlink， 那 hyperlink 自然的就告诉你说这些网页间是如何连接的。或者你现在要做的是论文的分类，而论文和论文之间有引用的关系，这个引用关系也是另外一种 graph 的 H， 它也可以很自然的把这种图呢画出来给你。但有时候你需要自己想办法建这个 graph。怎么自己想办法建这个 graph 呢？这个其实这边就是你的 graph 好坏对你的结果呢影响是非常的 critical 的啦。不过这个地方就非常的 heuristic， 就是凭着经验和直觉觉得你怎么做比较好，就选择你觉得爽的方法做就是了。那这边通常的做法是这个样子。你要先定义两个 object 之间你怎么算它的相似度。
影像的话，你可以背上 pixel 算相似度， performance 不太好。如果你背上 auto encoder 抽出来的 feature 算相似度，那可能 performance 就会比较好。好，算完相似度以后呢，你就可以建 graph 了。那 graph 有很多种，比如说你可以建 k nearest neighbor 的 graph。所谓 k nearest neighbor 的 graph 的意思是说呢，哦，我现在呢有一大堆的 data， 那 data 和 data 之间呢，我都可以算出它的相似度。那我就说，哦，我 k nearest neighbor 我设 k 等于3，那每一个 point 呢都跟它最近的相似度最像的三个点呢做相连。或者你可以做这个 e neighbor， e neighborhood 是什么意思呢？是说，每一个点呢，只有跟它相似度超过某一个 threshold 的，跟它相似度大于1的那些点呢，才会被连起来。这个都是很直觉的。那所谓的相连也不是只有，这所谓的 edge 也不是只有相连和不相连这样 binary 的选择而已。你可以给 edge 呢一些 weight， 那你可以让你的 edge 呢跟你的要被连接起来的两个 data point 之间的相似度呢是成正比的。怎么定义这个？怎么定义这个相似度呢？我会建议比较好的选择呢，其实是用 RBF function 呢来定这个相似度。然后呢，我就发现说我这边写错了，这样子，这边这个应该是 S 才对啊。好，没关系啊，这个其实应该是 S。好，那怎么算这个 function 呢？你可以先算说 xi 跟 xj， 如果你都把它们用 vector 来描述的话，算它们的 Euclidean distance， 然后前面呢乘一个参数，然后乘一个负号再取 exponential。 那其实取 exponential 这件事情呢是我觉得还蛮必要的，在经验上呢用这样的 function 可以给你比较好的 performance。为什么用这样子的 function 会给你比较好的 performance 呢？因为如果你想看这个 function， 它的下降的速度是非常快的， OK， 因为它有取 exponential， 所以只有当 xi 跟 xj 非常靠近的时候，它的这个 similarity 才会大，只要距离一稍微远一点， similarity 就会下降很快，就会变得很小。也就是说，如果你用这种 RBF f function 的话，你才能够制造说，比如说像这个图上，这边有两个橙色的点是距离很近的，这有个绿色的点，其实它跟这个橙色点距离也蛮近，只是稍微远一点。但你用这种 exponential 的话，每一个点都只跟非常近的点连，它跟稍微远一点它就不连了。就你要有这样子的机制，你才可以避免你连到这种跨这种海沟的这种 link 这样子。所以如果你用 exponential， 通常效果呢是会比较好。好，那所以 graph base 的方法，它的精神呢是这样子的。如果我们现在在这个 graph 上面，我有一些 label data， 比如说在这个 graph 上面，我们已经知道说 class 这笔 data 是属于 class 1， 这笔 data 是属于 class 1。那跟他们有相连的那些 data point， 它是属于 class 1的几率也就会上升。比如这笔 data 它属于 class 1的几率也会上升，这笔 data 它属于 class 1的几率呢也会上升。所以每笔 data 呢它会去影响它的邻居，光是会影响它的邻居是不够的。如果你只考虑光会影响它的邻居的话，其实可能帮助不会太大。为什么呢？因为如果说它们相连就代表它们本来就很像嘛，本来就很像，你 train 一个 model， input 很像的东西， output 本来就很像的东西，所以帮助不会太大。那 graph based approach 真正会有帮助它的这个醍醐味，就是这个它的这个 class 啊，它是会传递的。也就是说，本来 class 1本来只有这个点有跟 class 1相连，所以它会变得比较像 class 1。但是这件事情呢，会像传染病一样传递过去。所以这个点虽然它没有这个 data point， 它虽然没有真的跟任何真正是 class 1的点相连，但是因为这件事情像 class 1这件事情是会感染的，所以这件事情呢也会透过这个 graph link 呢传递过来。所以举例来说，我们如果看这个例子，你把你所有的 data point 都建成一个 graph， 当然这个是比较理想的例子啦。然后呢，你有一个蓝色的点，是你 label 一笔 data 是属于 class 1， 你 label 一笔 data 是属于 class 2。经过 graph based approach， 如果你的 graph 是建的
这么漂亮的话，蓝这一边就通通都会是蓝色的，这一边就会通通是红色的。虽然说这一点跟它的尾巴其实没接在一起，但是红色这个 class 的这一件事情会一路 pop 给过去，会一路 pop 给过去。但如果你要让 print face 这种 semi supervised 的方法有用，你的一个 critical 地方就是 data 要够多。如果你 data 不够多，你这个地方你没收集到 data， 它这个点断掉了，那你这个 information 就传不过去。好，那刚才呢是定性的说一下说怎么使用这个 grid， 接下来是要说怎么定量的使用这个 grid。 这个定量的使用方式呢，是我们在这个 graph 的 structure 上面定一个东西叫做 label 的 smoothness。 我会定义说今天这个 label 呢有多符合我们刚才说的那个 smoothness assumption 的假设。那怎么定这个东西呢？如果我们看这两个例子，在这两个例子里面都有四个 data point， 那这个 data point 和 data point 之间的连接的这个数字呢，代表了这个 age 的 weight。 那我们说假设在左边这个例子，左边和右边这两个 graph 是一样的啦，但是我们现在给每一个 data 呢不同的 label。 假设在这个 class 里面你给它的 label 是1110，你这个 class 在这个 example 里面给它例子是0110，那谁比较 smooth 呢？谁比较 smooth 呢？给大家一秒钟的时间考虑一下，你觉得左边比较 smooth 的同学举手一下。好，手放下。哎，你觉得右边比较 smooth 的同学举手一下。好，没有人。好，所以你觉得多数人都觉得左边比较 smooth， 所以大家看法其实是非常一致的。你看左边这个三角形的地方都是一，然后这边是零，这边三角的地方有零有一，这边是零，感觉这个比较不符合 smoothness 的上限的假设，这个比较符合。但是我们需要用一个数字来定量的描述它，说它有多 smooth。 那常见的做法是这个样子，常见的做法是你写一个式子，这个式子你可以这样写，我们考虑两有相连的这个 point 呢，两两拿出来，那 summation over 所有的 data pair ij， 然后呢我们计算 ij 之间的 weight 跟i 的 label 减掉 j 的 label 的平方。好，这边呢是 summation over 所有的 data， 不管它现在呢是有 label 呢还是没有 label。 所以如果你看左边这个 class， 左边这个 case， 1-1的平方是0，只有这边是 1-0 的平方是1。好，然后所以呢你在 summation over 所有的 data pair 的时候，你只需要考虑 x3 跟 x4 这个 pair。 好，那 yi-yj 的平方呢是1，那 wij 是1，再除以 0.5， 这除 0.5 这件事情只是为了等一下做某个计算的时候比较方便，它其实没有什么真正的效用。除以这边呢，这边乘一个 0.5、最后得到的这个 smoothness 有多 smooth 的 evaluation 呢，就是 0.5。好，那如果是右边这个 case 呢，你自己回去算一下看有没有算错啊。根据这个定义，它算出来的 smoothness 呢等于 3， OK。 那所以呢这个值呢越小它越 smooth， OK。 所以你会希望你得出来的 label 根据这个 smoothness 的定义，它算出来呢越小越好。那其实呢这边可以很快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就这一项可以稍微整理一下，写成一个比较简洁的式子。怎么写呢？我们把 y 串成一个 vector， 那现在 y 呢是包括 label data 也包括 unlabel data， 那每一笔 label data 和 unlabel data 都吐一个值给你，所以你现在有 r 加 u 个 dimension， 那串成一个 vector 我们写成y， 那我用初体字来表示一个 vector。 如果你这样写的话呢，这个式子可以写成 y 这个 vector 的 transpose 乘上一个 matrix 叫做 l， 再乘上 y。 那这个 l 呢它是一个因为 y 是 r 加它 dimension 是 r 加 l 嘛，
R 加 U 嘛，所以这个 L 呢是一个 R 加 U 乘 R 加 U 的 matrix。 那这个 L 呢，它呢是有名字的，它叫 graph Laplacian， 你可能有听过这个名字， graph Laplacian 就是指这个 L， OK， 它就是它的名字， OK。 那这个 L 定义是什么呢？它写成两个 matrix 的相减就是 D 减掉 W。 我们现在看 W 是什么， W 呢就是你把这些 data point 啊，两两之间的这个 weight 的 connection 的关系啊，建成一个 matrix 就是 W， OK。 这边的四个 row， 这边的四个 row 跟四个 column 分别就代表了 data x1 到 x4。 也就是说你看现在 x1 跟 x2 之间的 connection 的 weight 是2，那这个12这边就是2，那可能1跟3的 connection 是3，那13就是3，以此类推，那就建出一个这个 matrix W。 D 是什么呢？ D 是这样的，你把 W 的每一个 row 合起来，你把第一个 row 2加3合起来放在 diagonal 的地方变成5，2加1合起来变成 3，3 加1加1变成5，1变成 1， 然后把这些合起来的值放在 diagonal 的地方就是 D， 然后你把 D 减掉 W 就得到 Laplacian， 然后再把它放在这边，这个左边的式子呢就会等于右边的式子。那你可能没有办法一下子看出来说为什么左边的式子等于右边的式子，那这个证明其实很无聊，这样就讲你也不会觉得特别有趣，就回去把这个东西展开，你就知道左边其实就是等于右边的， OK。 好，那是我们现在知道这件事情了，我们知道这件事情了，我们可以用这个式子来 evaluate 说我们现在得到的 label 有多 smooth。那在这个式子里面我们会看到有 y， OK。 那这个 y 是 label， 这个 label 的值，你的这个 neural network output 的值是取决于你的 network 的 parameter， 所以这一项呢其实是 network 的 dependent， 所以你要把这个 graph 的 information 考虑到 neural network 的 training 的时候，你要做的事情其实就是在原来的 loss function 里面加一项，你原来 loss function 是考虑比如说 cross entropy 之类的，你就加另外一项，你加这一项呢是这个 smoothness 的值乘上某一个你想要调的参数 lambda。 那这后面这一项呢，它其实就象征了一个 regularization 的，就是它就像是一个 regularization effect， 你不只要调你的参数，让你那些 label data 的你的 neural network 在那些 label data output 跟真正的 label 越接近越好，你同时呢还要做到说你 output 的这些 label 不管是在 label data 还是 unlabel data 上面，它都符合 smoothness assumption 的假设， smoothness assumption 的假设是由这个 S 呢所衡量出来的，所以你要同时 minimize 这一项也要同时 minimize 这一项。那你可能问说这件事怎么做，这件事没有什么好讲的，你就算一下它的 gradient， 然后做 gradient descent 就可以了。那其实呢你要算 smoothness 的时候不一定要算在 output 的地方，不一定要算 output 的地方，如果你今天是一个 deep neural network 的话，你可以把你的 smoothness 放在 network 的任何地方，你可以假设你的 output 是 smooth 的，你也可以同时说哦，我把某一个 hidden layer 接出来再乘上一些别的 transform 它也要 smooth，你也可以说哦，每一个 hidden layer 的 output 都要是 smooth 的，都可以，你可以同时把这些 smooth 通通都加到 neural network 上面去。最后呢这个因为最后一个方法是 better 的 representation， 这个方法精神就是去无存精化繁为简，这个部分我们会等到 unsupervised learning 的时候再讲。那它的精神呢是这样子的，我们观察到的世界其实是比较复杂，我们在我们观察到的世界背后其实有一些比较简单的 factor， 比较简单的这个东西在操控我们这个复杂的世界，所以你只要能够看透这个世界的假象，直指它的核心的话，就可以让training变得比较容易。举例来说，这个图呢是出自神雕侠侣的图，这样子，这个大家知道什么意思吗？这个是杨过，他手上拿了一个剪刀，这个是樊一欧，这个是他的胡子，然后呢对，然后杨过跟樊一翁打的时候，他说我可以在三招之内就剪掉你的胡子，然后大家都不相信，但杨过后来就真的在三招之内剪掉他的胡子，为什么呢？
因为杨过观察到说胡子呢只是假象而已，虽然胡子的变化呢是比较复杂的，但是胡子是受到头所操控的，头的变化是有限的，所以他看透这件事情以后，他就可以把胡子剪掉。所以说樊雍的胡子就是 observation， 而他的头呢就是你要找的 better 的 representation。 那这就是我们下一堂课要讲的东西，我们在这边休息10分钟。